新国际消息，南美洲的智利当局在昨天表示，在北部靠近玻利维亚的一个检查站，海关人员查获了有人想要走私五只小猴子。可以看到，毛茸茸的小猴子，它们看起来肚子非常的饿，而且已经脱水了。这是在智利北部靠近玻利维亚的一个检查站，有一名背着背包的男子，他在检查站要躲避当局的检查，结果当局在他的背包里发现了五只玻利维亚松鼠类灵长类动物，而这些小猴子其中一只已经死亡，其他的猴子接下来也会转移给农业还有畜牧局来处理。Hello， 我是林仙怡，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。